本台消息，在夏威夷有一种浪漫奇特的极美花树，叫做彩虹雨，当地人称它为彩虹树。近日，记者看到在夏威夷的街道两旁长满了这种彩虹树，色彩缤纷，非常亮丽。夏威夷彩虹树美就美在红、粉、黄、白等各色花朵争奇斗艳，花瓣随风飘逸，洋洋洒洒，形成令无数人迷恋的花之雨、花之红，所以被称为彩虹雨树。特别是一遇到刮风下雨，人在树的周边更像是沐浴在五颜六色的彩虹雨，美得如同仙境。夏威夷檀香山各街道地面也全然被落下的花瓣装点，彩虹雨树将檀香山市容点缀的极致浪漫，成为檀香山最具特色的景观之一。夏威夷中文电视台记者 Honolulu 报道。